第4段第17动，右下式独立，动作分解。1. 屈蹲，右脚靠左脚，左脚跟连脚，同时左手提钩，右掌合于左手腕内侧。2. 身体下沉后侧步，落右掌，转身扑步穿掌，撇右脚扣左脚成右弓步，右掌向前方挑起，再次撇右脚，重心前移，右手下按，左手勾手变掌，上挑提起左膝独立，目前平视。背向分解。1. 重心下移，右脚靠左脚，连脚同时左手提钩，右掌合于左手腕内侧。2. 身体下沉后侧步，转腰下式扑步穿掌，撇右脚扣左脚成右弓步，右手向前方挑起，再撇右脚，重心前移，左手勾手变掌，向前方挑起，右掌下按，左提膝独立，目前平视。侧向示范。第18动，左右穿梭，动作分解。1. 重心下移，左脚向左斜前方上步，同时收脚抱球。2. 右脚向右斜前方上步，右手架左手推，成右弓步。3. 后坐旋腕，转腰，重心前移，收脚抱球。4. 左脚向左斜前方上步，左手架右手推，成左弓步，目前平视。背向分解。1. 重心下移，左脚向左斜前方上步，同时收脚抱球。2. 右脚向右斜前方上步，右手架左手推，成右弓步。3. 后坐旋腕，重心前移，收脚抱球。4. 左脚向左斜前方上步，左手架右手推，成左弓步，目前平视。侧向示范。
第19动海底针，动作分解。一、右根部身体微左转。2、重心后移，身体微右转。同时，左手下按，右手从耳侧提起。3、身体回正，右掌向前斜下方插，左掌掌心向下置于右膝外侧，目视右掌。背向分解。一、右脚跟半部身体微左转。2、重心右移转腰，左手下搂，右手从耳侧提起。3、身体回正，右掌向前斜下方插，目视右掌。侧向示范。第20动闪通背，动作分解。一、右手提起，左掌扶着右手腕内侧。2、上左步，右手架左手推，呈左弓步，目前平视。背向分解。一、右手提起，左掌扶着右手腕内侧。2、上左步，右手架左手推，呈左弓步，目前平视。侧向示范。第21动转身斑斓捶，动作分解。一、后坐扣左脚，转身连脚收脚抓拳，合掌。2、上右步撇脚扳拳，转身揽掌收脚。3、左弓步冲拳，目前平视。背向分解。一、后坐扣左脚，转身连脚收脚抓拳。2、上右步撇脚扳拳，转身揽掌收脚。3、上步左弓步冲拳。侧向示范。
第22动，炉昏四壁，动作分解。一、穿手欢掌。二、重心后移，收手下按于蹄两侧。三、左弓步前推，目前平视。背向分解。一、穿手欢掌。二、重心后移，收手下按于蹄两侧。三、左弓步推掌，目前平视。侧向示范。第23动，十字手，动作分解。一、重心右移，转腰扣左脚，撇右脚，同时分掌。二、扣右脚，双手交叉。三、收右脚，双手合抱于胸前。收四、两手翻掌下按，收左脚并步还原。背向分解。一、重心右移，转腰扣左脚，撇右脚，同时分掌。二、重心左移，扣右脚，双手合抱。三、收右脚，双手合抱于胸前。收四、两手翻掌下按，收左脚并步还原。目前平视。侧向示范。